在未来的世界里，人类已经掌握了细胞磁化技术，每个人都实现了永生。然而，只有这个117岁的老人是个例外。他是世界上唯一一个没接受改造的人，也是世界上最后一个将要自然死亡的人。老人名叫尼莫，他的身份神秘莫测，不仅人类的档案中找不到他的信息，连他本人也不清楚自己来自何方。他甚至不知道现在是何年何月，并且认为自己才34岁。他甚至只把眼前的一切都当作一场梦境。为了揭开尼莫身世的谜团，医生对尼莫进行了催眠。随着节拍器的慢慢摆动，尼莫很快陷入了昏迷。他甚至想起了出生前的记忆，在一个圣洁无瑕的房间里，尚未出生的孩子们都能够预知未来，但天使们会在婴儿出生之前抹除这一能力。然而尼莫却幸运地成为了漏网之鱼，带着这种独特的天赋来到了人间，拥有预知未来的能力。听起来似乎很酷炫，然而事实并非如此，因为拥有这种异于常人的能力，让尼莫陷入了选择困难症。于是他决定顺其自然，不做任何选择，这样就可以拥有所有可能。这天，尼莫在公园遇到了3位女孩，仅仅是打招呼的瞬间，尼莫就已经完全知晓了她们的结局。这3个女孩都会成为自己的妻子。这里并不是指尼莫会结婚3次，而是3种完全不同的人生。只要保持顺其自然，不去主动追求，那么他们就会陪伴自己经历3种不同的人生。这可不是单纯的幻想，而是一定会发生的事实。为了帮助大家理解剧情，我们需要记住这3位女孩。在悠悠岁月中，小尼莫尽管拥有着预知未来的特异功能，但仍未能预见他的家庭最终会分崩离析。这天，他在睡梦中预测到了危险，他的父亲会在今天闯下大祸。而此时的父亲在停完车后忘记了手刹，又恰巧在食物中吃到了异物。就在父亲愣神之际，汽车顺着斜坡滑了出去。匆忙赶来的尼莫呼喊着父亲，可一切都已经为时已晚了。妇女当场被碾压致死。虽然父亲逃过了牢狱之灾，但这也给家庭造成了不小的打击。这件事使父亲陷入了深深的懊悔。随着时间的流逝，母亲也开始跟别的男人约会，而尼莫也只能眼睁睁地看着这一切。终于在尼莫9岁那年，父母撕破脸皮决定离婚。尼莫需要在父母之间做出选择，到底是跟随母亲生活，还是跟随父亲生活？这个选择必然会影响他的整个人生。而此时火车也已经到站，母亲见尼莫犹豫不决，便独自上了火车。就在列车还没走远时，尼莫突然决定要和母亲一起走。于是尼莫在母亲的照顾下长大，同时他也步入了青春期，每天都会和母亲顶嘴，甚至还假装自杀以引起注意。直到一个人的出现改变了他，此人正是那3个小女孩中的红衣小女孩丽莎。尼莫一眼便喜欢上了丽莎。这天学校组织郊游，丽莎在沙滩上看到了尼莫。当丽莎跑过来邀请尼莫一起游泳时，尼莫却因面子问题而拒绝了她。这个决定让丽莎对尼莫的好感荡然无存，两人也从此失去了联系。而再次相遇已经是多年之后，两人在车站相遇，而此时丽莎已经结婚，并有了3个孩子。尼莫感到非常失落，他后悔当初没有接受丽莎的邀请。然而这一切都只是尼莫预见到的未来。当丽莎邀请他一起游泳时，这次尼莫没有拒绝，而是坦诚地告诉他自己不会游泳。丽莎并没有因此瞧不起尼莫，反而被尼莫的真诚打动。自那一刻起，两人之间的气氛开始变得微妙，直到母亲带回了新的丈夫，而此人恰好是丽莎的父亲。处于热恋的两人并未感到尴尬，反而在同一屋檐下偷吃了禁果。多年以后，尼莫与丽莎携手步入婚姻的殿堂，并共同抚养着2个可爱的孩子。丽莎持家有道，尼莫事业有成。这段故事或许本该就此画上圆满的句点，然而一切才刚刚开始。这天，尼莫在下班途中意外地撞到了一只麻雀，而此时车子恰巧开到了一处弯道，由于视野受到干扰，他的车子翻进了湖里。由于尼莫并不会游泳，这场意外夺走了他的生命。不过没有关系，这一切都只是尼莫看到的未来。他认为这起事故以后可以规避，然而他没想到接下来的发展却发生了改变。他们不伦不类的关系被父母发现，丽莎父亲当场提出了离婚，他无法接受这样的家庭。丽莎虽然与尼莫不舍，但事已至此，两人也只能分开。分离之前，他们约定周末要在灯塔见面。接下来的日子里，尼莫每周都会去灯塔等待，可丽莎似乎忘记了当初的约定，她自此再也没有出现过。直至10年后，尼莫一直保持着单身，他坚信丽莎也在某个地方等待着他。从灯塔回来路过车站时，尼莫习惯性的施舍给一个乞丐，然而每当他离开之后，丽莎也会随着人群从车站出来。仅仅只是2分钟的时间，却让两人错过了无数次。尽管如此，尼莫从未用过预知能力，他知道未来不是只有一个结局，而是无数个结局。无论他怎么预知，他都可能会因为某个动作而改变最终的结果。直到这天，尼莫发现乞丐离世，他急忙拨打了报警电话。正是这个停留的间隙，让两人再次相遇。他们紧紧相拥，有情人终于修成了正果。这些年的丽莎也一直保持单身，期盼着有朝一日能够遇到尼莫。随后久别重逢的两人共度了一夜激情。然而激情过后，丽莎却充满了担忧，因为她已经习惯了思念尼莫。突如其来的幸福让她感到不安，她害怕自己还无法适应与尼莫一起生活。
最后丽莎留下了电话号码，想要给自己留几天的缓冲时间。然而就在丽莎刚刚离开，一颗雨滴落了下来，正好打湿了纸条，这让尼莫失去了唯一的机会。可不甘心的尼莫没有放弃，他还是在每个周末到灯塔等待。然而这一等却等到了地老天荒，丽莎再也没有出现过。尼莫最终遗憾地死在了长椅上。时间回到2092年，老年尼莫回忆完后放声大笑，一旁的记者也激动不已。他们终于唤醒了尼莫的记忆，并解开了他的身世之谜。然而事件远没有那么简单，尼莫没有停下他的讲述。他告诉记者，自己在9岁那年选择了跟随父亲生活。记者听完整个人都傻了，明明刚刚还说跟随了母亲，并且一会儿说自己死了，一会儿又说没死，到底哪个才是真的？尼莫告诉记者，全部都是真的。时间回到父母分别时的车站，父亲的呼喊让尼莫停下了脚步，也让他预见到了和母亲之后的悲惨生活。尼莫决定留下来陪伴父亲，或许在这里也能找到属于他自己的幸福结局。6年时间匆匆流逝，父亲因往日的事故导致瘫痪，尼莫却勇敢地肩负起了家庭的重担。他在照顾不能自理的父亲的同时，还要装作坚强。每当夜深人静，他便会依靠编写科幻小说来放松心情。本来以为他的人生就会这样结束，直到他在酒吧中偶遇了当年的蓝衣女孩爱丽丝。尼莫对爱丽丝一见钟情，可他满脑子里只装着科幻小说。爱丽丝被这个风情的直男逗得开怀大笑。由于爱丽丝刚和男友分手，索性便向尼莫袒露了自己的心声。次日，尼莫写了一封情书，想要向爱丽丝表白。这时他才发现女孩竟然有男朋友，原来自己只是一个备胎。见到这种情况的尼莫只好黯然离开。在回家的路上，尼莫失落的心情显而易见，危险的车速很快让他发生了车祸。当他痛苦地醒来时，他已经成了一个植物人，躺在医院里。这个结局太过悲惨，好在这也只是尼莫预知的未来。时间再次回到尼莫送情书的场景，这次他等到爱丽丝的男友离开后，直接上前堵住了女孩。可爱丽丝表示自己只爱男友，对于其他男人根本不会考虑。尼莫的表白再次失败。回到家中的尼莫深思熟虑，决定以后要找一个爱自己的女人。而不久后，他便在派对上遇到了一个喜欢他的女人，正是当年的黄衣女孩安迪。她也是本剧中被尼莫伤害最深的人。多年以后，尼莫不仅与安迪成家立业，更是成为了当地有名的富豪。可他却变成一个没有灵魂的空壳。原来尼莫并不爱安迪，他心里依然挂念着当年的爱丽丝，甚至在做梦时都会喊出她的名字。随着时间的推移，尼莫与安迪的婚姻摇摇欲坠，这根本不是他想要的生活。他将所有财产赠给妻子，然后在一个月黑风高的夜晚离家出走。警方找到安迪时，他才得知，原来自己的丈夫想尽各种办法自杀，最后因为冒充黑帮遭遇了不测。这个令人心痛的结局并非尼莫想要的。于是画面再次回到了尼莫送情书的场景。这次尼莫改变了策略，他开始死缠烂打地追求爱丽丝。或许是因为现任男友的轻浮，又或许是因为尼莫的真诚，最终爱丽丝还是没有挡住尼莫的进攻。时光荏苒，尼莫终于如愿以偿，与爱丽丝携手走进了婚姻的殿堂。然而就在回家的路上，前方的油罐车突然发生了爆炸，新婚妻子爱丽丝命丧当场，尼莫的面部也被严重烧伤。在接下来的日子里，尼莫变得异常孤独，仿佛看透了一切。他决定陪伴爱丽丝的骨灰度过余生。在之后的日子里，尼莫成为了一名物理学主持人，他在电视台讲解着宇宙理论。尼莫认为宇宙既然由爆炸产生，那么当它膨胀到一定程度时，就会坍缩成原来的基点，之后再次爆炸。宇宙的运作就是这样不断循环。而他更是认为坍缩会在2092年2月12日发生。这样的生活又不知过去了多久，直到他的同事在一场车祸中不幸丧生。就在他去参加葬礼时，发现同事正是丽莎丈夫。也许尼莫知晓了其中的因果关系，无论谁成为丽莎的伴侣，都可能会遭遇同样的命运。但尼莫想要丽莎过得幸福，于是他决定再换个剧本，只要自己与爱丽丝的婚礼顺利完成，说不定能发生些许细微的改变。画面再次切换，时间回到了尼莫和爱丽丝结婚的那天。这次他们成功的避开了车祸，并且还拥有了几个孩子。然而幸福的生活总是相似，不幸的事情却各有各的不同。在这个时空中，爱丽丝患上了严重的抑郁症，她经常无故哭泣，稍有不顺心就会大发雷霆。尽管如此，尼莫依然深深地爱着她。终于有一天，爱丽丝说出了自己的心声，她的心中依然爱着前男友，所以才会觉得结婚后的生活如此折磨。尼莫震惊不已，他意识到无论自己多么努力，都无法赢得爱人的心。当天晚上，爱丽丝选择了离家出走，她认为自己的离开能让大家都获得解脱。可不久后，爱丽丝在一家理发店里工作，而她服务的客人竟然就是自己的前男友。可当两人面对面交流时，爱丽丝并没有认出眼前的男人。由此可见，她对前男友的爱也只是一种执念。视线拉回到2092年，记者听完尼莫的讲述后一头雾水，他认为尼莫说的内容充满了矛盾，人不可能同时存在两个地方，并且也不可能死而复活。尼莫透露了一个惊人的秘密，其实你我都不存在，我们只存在于一个9岁小男孩的幻想里。原来尼莫刚才讲述的所有人生，都不过是他9岁时在车站的幻想。现在的尼莫已经知晓了所有未来，他只需要挑选出一个完美剧本。在这段人生中，他既没有选择
择父亲，也没有选择母亲，而是选择了独自生活。在经历了无数的挑战和选择之后，在这个人生剧本中，尼莫会与丽莎相恋，他最终能够在灯塔处等到丽莎，并且他会活到118岁。尼莫之所以认为自己只有34岁，可能是因为他经历了太多的抉择，导致了记忆的混乱。2092年2月12日，尼莫迎来了他的生日，同时也是他生命的终点。巧合的是，他去世的那一刻，宇宙也开始了大坍缩。显然，尼莫之所以被称为无性之人，是因为他与宇宙同寿。随着大坍缩的开始，时间开始逆向流动。当回到宇宙大爆炸的基点时，时间又开始正向流动。星系破碎后又重新组合，太阳、月亮、地球逐一出现，万物开始重新洗牌。他所有的经历都将再次上演，电影也至此结束。这是一部很少有人敢于解读的电影，因为它融合了太多的科幻元素。导演在电影中融入了许多想法，我认为他是在用科幻的外衣，讲述着深刻的人生哲理。我们在生活中就像9岁的尼莫，总想着回到过去修正错误，但最终还是会留下一些难以言说的遗憾。因此，人生的意义不在于结果如何，而在于坚持自己的选择，勇往直前。看电影找知名，持续更新紧张刺激的好电影。